小朋友吹海风、晒太阳、看大海、听风。哎呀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汪汪妹，一人一车自驾游全国，开着我的启程 VX6 纯电车。现在呢，又到了这个海边渔村休闲渔村前面的营地呢，加了一个硬化的一个营地啊，有水有电有卫生间非常的方便。不过海边风有点大，只要你不怕晒黑，就来吧。